哟，各位观众老爷，我们在电脑上下载一些软件工具时，这些软件可能会在我们右键菜单添加一些功能选项。虽然说有些功能用起来确实很方便，但是功能一多起来就有点杂乱了。所以今天就安利一个 Win10的右键管理工具。首先，在软件的首页里有一些大的分类，有文件、文件夹、桌面背景等等。因为在不同的文件里，右键的菜单打开是不一样的。这个时候你就可以对症下药了。你觉得哪个地方的右键菜单很乱，就可以到相关的项目里设置了，而且设置的方法也很简单，直接把这里的开关关闭就能隐藏了。甚至还可以直接把它删除掉，然后还可以根据文件的类型来设置右键菜单，很多的功能还是需要大家自己去体验一番的，感兴趣就去试试吧。